赛鸽情报员独家报名牌。这个影片只会在赛鸽情报员的 YouTube 分享，有看到真的赚到，所以请歌友订阅支持。未来成绩应该只有最好，没有更好。麻油歌社这次在2100赛鸽网举办年度网拍，非常用心，每场都精选推出六只大黑斑，六只白面有高路赏的灰鸽，三只红天下的红鸽，欢迎大家参考。这次麻油歌社严选45只网拍，不是随便说说，几乎网拍歌都是记录歌做出，所以喜欢记录歌做出的小孩，歌友可以参考网拍歌3号、4号、7号、8号、10号、12号、13号、18号、19号、20号、21号、24号、25号、26号、27号、28号、31号。喜欢父母都是记录歌的，可以参考网拍歌14号、15号、33号、34号，甚至还有母亲、内祖父、内祖母、外祖父、外祖母都是记录歌的超级协同网拍歌，那就是网拍歌1号、2号。另外网拍歌29号是才哥今年春季做出路上，在二气流杀关还归返的24年春季1188三关综合14位全会残19语，这组原队就有做出网拍歌29号要来分享给歌友，所以说是一支熊夯的原队下代。这次三场网拍的压轴歌，我们都特别安排载歌分享给歌友最好用最发挥的歌子，也就是湾内冠军的侄子女旗山一位林董，用才哥的歌词第一次做出就飞22年春季奇美亚军全会回来两只，这只亚军隔年又做出23年春季奇美五官综合6位，所以说网拍歌7号、30号、45号比较有资本哦，真的想要拼婚教的歌友飙下去就对了。林先生说用湾内亚军这一系配他的塞阿玛做出，如果是婚啊霸屏屋哦，而且这三支网拍歌还是用湾内亚军配他的女儿妇女配近亲，真的是血统纯，成绩好，不可多得。另外要最后推荐两只哦，才哥有介绍他目前北海最强势的组合配对做出的，而且这两只都出得很漂亮，两只血统都跟21年在布袋同夫领最高奖的同样的血统，就是才哥招牌的这个歌系，而且其中这只布袋五官综合9位后，23年又做出金西湖10000多余的三官综合亚军哦，所以也特别推荐给北海比赛的歌友。还有就是才哥的新武器杰夫哦，这次也有相关的网拍歌37号、42号哦，才哥新引进立刻就在北海归返路上，非常特别的杰夫，这两只也可以参考。谢谢。